父皇，您怎么了？您昨日不还是有金山，同儿臣一同用膳吗？女儿，你怎么跟小的时候一样，一受到惊吓就会哭，别哭了，是人就会有死的一天。 天子也是人，父皇，儿臣有件事，心中愧悔，夙夜难寐，一定要告诉父皇知晓。你说，儿臣昨日说了谎话。 儿臣在幽州这三年，日日借酒消愁，推搪荒废。昨日只是担心父皇的病，所以才说了谎。儿臣知错了，父皇，您不要动气，身子要紧。 好孩子，你肯说真话，是个好孩子。还有，儿臣遇到了一个非他不娶的女子，快让朕看看。凤儿。 民女参见陛下。父皇，熙凤出身风尘，定会惹人非议。儿臣甘愿冒天下之大不韪，与他厮守。儿啊。 你喜欢就好，为父答应你们便是。起来吧。